据媒体报道，日本知名歌手滨崎步曾于去年11月宣布产子消息。日本媒体近日曝光了其生父身份，南方系比滨崎步小20岁的舞者，长相十分帅气，曾于2018年8月通过选拔成为了滨崎步的专属伴舞，一直疼爱滨崎步。目测两人身高差距不大，南方身高可能不及170公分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